早上的两个视频说了央视六公主及各大官媒大佬对周深北京国际电影节的报道，这里再说一下昨日其他频道的周深。奔跑吧十二第一期播出，周深多个词条上了热搜，比如周深宋雨琦太嘚瑟了，周深边跑边唱山歌好稳，周深玩连连看偷里偷气，周深宋雨琦与沙溢刘涛双向奔赴。 Z 世界有一个跑男全团控诉周深的花絮，在专场的大巴上，郑恺控诉周深没有给大家演唱会的票，然后被追问打算开几个城市，周深的回答数字被节目组逼掉了，大家去看看哦。说到演唱会，深圳站已经官宣将于四月三十日二十点开启预售，贵阳和成都站也开始了预约抢票，上海站没抢到的米子们做好准备了哦。 二十六日，央视一套官微分享了周深演唱的《人间星河》，发博说周深演唱《人间星河》，极具穿透力的歌声，细腻又治愈。CCTV 中国电视报官微分享了周深演唱的电视剧《好事成双》主题曲他，他发博说，起听歌曲，他在周深的歌声中回忆剧中精彩段落。还有新华社官微以周深《浮光》BGM 分享了苏州园林的神秘与韵味的视频。 华语音乐打歌中心官微也艾特周深，分享了第一百一十八个打歌周期榜单。周深、蜃楼再次在全球华语音乐流行榜取得亚军，蜃楼同时上榜 QQ 音乐巅峰榜专栏巅峰榜大小事 Vol 三十二，并入围巅峰乐见官板块。恭喜周深！